川普他现在年纪大了，已经满了80岁，所以他要养生也要养心。对，你看他养生，他60、80岁的，当然嘛，他这个身体，我认为他很重视营养，因为他有专属的这些营养师来提供，还有医生来帮他保健。但是养心，我认为养心这一方面对川普来讲没有问题。为什么？他钱那么多，权力那么大，他要炒谁鱿鱼就炒谁鱿鱼，他不高兴要骂谁就骂谁，要修理谁就谁，要谁卷布盖就谁卷布盖，所以养心也没有问题。但是他毕竟年纪大了，很容易打瞌睡，需要养眼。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钳子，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另外是前空军副司令张延廷将军，钳子好，大家好。接下来是政大国关中心兼任研究员严正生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们来看看，当美国的朋友真的没有好下场吗？包括最近美国跟他原来的像是亲兄弟一般的加拿大，哇，翻脸，而且翻得非常彻底呀。川普嘲笑卡尼说：“你们呐，想当我们的一州，想要我们的好处，可是又不愿意变成我们的一州，你根本就吃人家豆腐，然后还把人家骂了一顿哦。像这样的话，是可忍，孰不可忍？所以你看到卡尼很有骨气哦。”他准备长期抗战到2029年，撑到川普任期结束哦。卡尼非常生气，包括加拿大安大略省的省长也是啊，key 错啊，他说川普就是那一种第一天偷你的午餐钱，第二天偷走你头上的帽子，第三天他会偷走你跑鞋的那一种人。大家可能在学生时代或者是出社会之后，多多少少都会遇到那些想要占你便宜的朋友，他完全不值得信任，讲的就是你川普。那另外我们再来看看这个中国大陆趁机也推了一把，他说加拿大与其被钝刀子割肉，你不如鼓励他雄起抗争，用这个钝刀子那很痛可是你又死不了，然后一直钝刀子一直割你的肉，然后你就是流血，然后很痛苦。他说起义吧你干脆起来抗争。我们看到包括喊出第51州，其实不止一次了，他讲了很多次已经帮助加拿大团结了魁北克独立公投也喊卡了，大家知道魁北克很长一段时间都说我们要独立我们法语区我们要独立可是现在为了团结起来对抗美国的川普，他们说我们先不要公投了，我们要团结起来来对抗美国激起了加拿大的爱国主义那另外我们看到这个画面就是加拿大球迷在播放美国国歌时发出嘘声。通常大家都很有风度球场上我们要做这个各种的激烈的竞赛，我们还是会这样敬礼或者至少站起来嘛表示尊重这个对方的国家。可是现在有嘘声不少民众说美国是坏朋友敌人尽管加拿大的经济受创，多数的民众都支持政府不低头的决定，大家是有骨气的那另外我们看到美国是怎么对南韩的，这个我们在亚洲，对美国来说，在亚洲一个非常坚定的盟友经常有这个军演。上一次的美韩已知军演，这个拦腰把它给砍断本来是10天的变5天，下个月还有一个双龙演习也取消了韩国的确啦，军方有一点忧心，这样到底川普在搞什么鬼你这个东西取消了，上一个腰斩了。那李在明雪上加霜，他现在的民调，他的支持度又再度创下新低包括现在他的满意度是40.2%，比较起上一周下降了2.8个百分点，不满意度也飙高，来到了56.9所以看起来南韩的民众对他的施政现在看起来也有一些反弹不满意。可是对比另外一个国家，可能他的反弹比较小。我们先看王毅刚好去访问韩国，那他在这个时间点，因为美国不是对他各种的这个各种的不好对他不太好所以你看到王毅现在是送暖李在明。我刚刚讲到民调，李在明民调下降，不满意度上升。那高市早苗的民调掉更多我们看到包括这是中国大陆的评论，他说他认为日本跟4周的邻居交恶，讲的应该是俄罗斯还有中国大陆，所以他认为日本已经变成东北亚的孤岛了。而我们看到现在有一个新闻出来了，的确我也搞不懂怎么会有这样的请求呢？
说是啊，日本陆上自卫队新的举措他们提出一个请求，向这个防卫大臣小泉说，可不可以让我们在营房里面饲养宠物？因为日本现在呢持续增兵，那兵源不足，日本防卫省就想说，因为有一些年轻人嘛，他可能有一些宠物嘛那如果可以养宠物，吸引他们来可以给士兵跟军眷带来慰藉的力量。可是好像阿兵哥养宠物这件事情比较难以想象啦。来，先请教亮哥。这个加拿大是美国最近在跟他谈判那对于汽车啦、牛奶啦等等美国表达不满，扬言要对他加50%的关税。那卡尼，你知道他那个本来就很强悍嘛，他很 tough 啊。我跟你讲，实际上加拿大也是一个很强悍的民族实际上美国的战争他几乎无益不语所以本来是最好的朋友，对1次大战、2次大战都介入了加拿大所以我觉得加拿大人是有点不爽，就杠上了那川普的不满事实上不只是这些东西，贸易他认为不公平还包括整个美加墨，他要求重来，他认为条件对美国不利，那这就复杂了，那还看到加拿大跑去跟中国示好，那不是中国比亚迪可以卖加拿大吗？对，那美国就很生气了，说你为什么贸易政策跟我不一致？问题是你要搞我那我不去求跟欧洲、跟中国，那我怎么办？对。可是我讲白了，因为时间不够，加拿大目前是很不利的。加拿大的出口70%在美国70几对，美国到加拿大只有10几%。对，非常的不利了。悬殊，那所以美国要搞加拿大，加拿大真的会比较辛苦。对可是我觉得，因为经过这一段时间因为川普就是这样嘛，嘴秋啦，动不动说加拿大是美国的一部分来当我的一省，当我的一州当我的一州，等等对，我觉得真的是激发了加拿大的民族主义所以我觉得老百姓真的是撑卡尼而且我跟你讲，他们就拒绝去美国旅游，真的是这样连那个美式都 Americano 都不要讲了，都不要，都故意不要。像安大略省就在美国的旁边，对，他就强烈抵制。对，可是我跟你讲，这个美国也是会有伤的因为美国有很多，像加拿大很多企业事实上是美国企业尤其是汽车，他就故意跑到加拿大设厂，是因为在那边税比较轻然后倒回来卖给美国，所以事实上未来一定会有很多美国的企业站在加拿大那一边，是，那到时候又要来跟川普瞧这个事会蛮乱的啦。而且那个旅游收入其实对美国是很有利的那结果你因为这样，加拿大人就不来美国旅游五大湖就受到严重的影响所以我觉得这个没办法你就碰到川普了。坦白讲，除了川普之外都不可能干这种事说什么你是我的一州，真的是讲太 over 了，这个讲太过分了所以激起了加拿大的整体的反感那可是我觉得川普短期内也不会让步所以他现在可能会转移到说，那美加墨贸易协定重谈这个也很麻烦所以我是觉得像那个墨西哥那个总统，那位女总统，她就比较识相，不讲话。像美国对加拿大还有墨西哥是同时爆发的嘛可是卡尼，我觉得卡尼本质上是看不起川普，对呀，你看，所以才会把话讲得很硬。他做过央行总裁而且还当过英格兰银行总裁。对啊，他应该是蛮厉害的，非常厉害。对，能够当英格兰跟加拿大银行总裁所以我是觉得他有点看不起川普那墨西哥的女总统就比较觉得这个人得罪不起了他就不讲话
所以而且他有一些措施是配合美国，比如说对中国的一些东西加税啊，加税，所以美国就觉得，尤其川普了，川普就觉得墨西哥有交代了，加拿大没有做交代，所以我觉得就是因为川普最近跟中国不管是科技战或贸易战也不顺嘛，所以也是有怒气的，结果就发作到加拿大身上，发作在卡尼身上，我觉得真的是这样，你既然还要进口比亚迪，对，那我觉得加拿大还有意要扩大跟中国的贸易哦。对，而且他有一些报复措施回到美国，他也宣布了，他也要加税。以他的个性，就是2029不是乱讲的，硬杠到底。我觉得是，是。好，我们请教这个将军呢，怎么看哦？包括高市早苗以及这个李在明的民调哦，还有特别这个真的要问您了。在军营里面养宠物，有听过吗？所以我认为日本呢犯了他的国家战略是错误的。你看日本在周边的国家，不管俄罗斯也好，韩国也好，包含中国大陆也包含台湾，全部都得罪。那他这样的话，就变成在东亚的一只孤岛孤鸟。日本走得会非常的辛苦，因为国家战略错误就要很辛苦了。日本统治韩国35年，总共强制征夫征兵，还有一些这种迫害，总共这个殖民韩国35年，总共韩国人死了10几万。日本殖民台湾，统治台湾，日本据台总共50年，这个奸淫掳掠烧杀。总共台湾同胞总共63万人丧命，那么多，你看，那跟俄罗斯北边的俄罗斯有日俄战争，1905年日俄战争，二次大战也跟俄罗斯交战，你看这个关系怎么会弄得好？然后跟中国大陆来看，那时候国军中华民国还是8年抗战，从民国26年到民国34年。国军阵亡将士320多万人，你看看日本就全部在这个东亚这4个国家，包含这个中华民国、韩国，还有包括俄罗斯，然后再包括台湾，总共这个我们知道这个烧杀掳掠太多了，他应该走上这个国父孙中山先生讲大亚洲主义。结果没想到日本所走到的是侵略主义，是殖民主义，那整个方向是错误的。大亚洲主义按照孙中山讲的大亚洲主义，那是一个睦邻和睦的一个大方向。那如果是走向侵略主义、殖民主义，那就通通得罪。日本走的整个国家战略方向走偏了，那到现在为止，它走向军国主义路线还是错误。所以日本这个国家会变成事倍功半。他还会跟这些国家继续结下深仇大恨，包含朝鲜半岛，包含台湾，包含俄罗斯，甚至包含中国大陆，都会这个样下去。所以日本赶快调整方向，没有调整方向会走得非常的辛苦。我们看看加拿大，这个川普当初不要去讲，有些事情先做再说。川普还没有做就先说了，把加拿大变成美国的第51州，那你要怎么看？加拿大有总理耶，它是个国家。加拿大有国会耶，国会议员会怎么来看？那这个川普当初就没有仔细评估，应该川普是洞见观瞻，毕竟是美国的总统，所以讲话要谨言慎行，不可以有些事情先做再说，埋锅造饭，等到温火煨的差不多的时候再开锅，要这个样。就他一先做出来之后，大家马上群起。加拿大没有一个这个我们讲的媒体或政治人物叫好，都反对。那这样的话呢，川普这个通通做白宫了。第二个呢，我们看加拿大的面积998万平方公里，比美国还大，你怎么样去并吞它变成51州？它的面积比美国还大，你怎么样去？你这不可能小变大嘛，对不对？这个看起来，如果是比例悬殊把它并过来，这个大家可能困难度还没那么高，就想要去吃格陵兰人口只有5万多到6万人，虽然它的面积非常大，但是人口少。加拿大有4000万，对，加拿大人口4100多万，那么多，你怎么去并它？它那么大，
你怎么去并？面积大，人口多。第三个我们还讲了，加拿大还蛮有钱的嘞，它的国民所得 GDP 啊，每一个人啊是55000块美金呢，很有钱。如果叫加拿大穷，你去并它，你靠美国来吃饭也好啊。结果不是哦，加拿大蛮有钱的、哦，它 G7 先进工业开发国家哦之一哦。所以我认为川普这个如意算盘打错了。请问严老师？加拿大啊，今天我觉得这个卡尼这样子回是有一个历史的这个脉络可循啊。这个大家认为美国跟加拿大确实是好朋友，可是也不要忘记啊，当初为什么还有加拿大，就是一些在美国这个地方的英国人不想变成美国人，很多跑到加拿大去啊，所以就是加拿大跟英国的关系可能更近一些。之前啊，那么20世纪以后慢慢跟美国越来越近。可是对不起啊，你如果说加拿大好像只想占美国的便宜啊，不愿意成为美国的一州，那我跟川普介绍另外一个地方叫做波多黎各。波多黎各是真正占美国便宜，然后还没有成为美国一州。你今天要并就去并波多黎各算了，而且波多黎各好多人希望变成美国一州哦，并不是而是美国国会很怕，为什么？因为波多黎各一进来，马上多了2个民主党参议员，对，所以他们共和党绝对不会愿意看到波多黎各进来，对不对？好，那这个样子情况，就是你今天认为说加拿大好像占了你美国便宜，可是你要想想看，你美国的2个邻居。让你少花多少国防军费在你的这个边境啊？然后呢，你也享受到你们2个互相来往的一些好处，你占尽便宜啊。那当然，加拿大也确实占到很多的便宜。可是我在美国的时候，好多美国人很想移民加拿大，你知道是为什么？税比较低吗？不是，因为健保。哦，老人家对，年纪大了一点，40多岁以后，就加拿大年轻人想到美国，觉得机会多，是可是美国的老年人想往加拿大跑，那他现在川普已经得罪到这个地步，我就举我自己亲戚的例子嘛，他们说要在美国有一个 reunion， 加拿大就不愿意去嘛，就很清楚的，就是要的话就在加拿大不要在美国。你就知道加拿大本来没有这么强的一个情绪，完全被你川普这个人弄起来。对，那你说你今天去弄这个，他就给你耗嘛，就是对不起啊，加拿大的总理如果说做得顺利，都是做超过2、3任的啊，有的时候做真的很长的，那可以做到10年。那你川普马上这一任就最多就是剩下2年半。我当然也跟你耗，所以我一直认为川普就是没事在家里头就是发一些想一想我今天该怎么样再搞，让这个局势更乱，让大家没有看到伊朗。我认为他就是这样，他就是今天到处点火，今天想说这个火好久没点，再点一下然后哪边这边火落了一点，他又点，他就到处烧火，然后让大家看不到他自身的问题。因为最近我想。前子你也看到，大家都看到川普这个就是靠着这一阵子的大乱之后，他这个赚了多少钱那个表格都出来了，非常清楚。我想他一定又在转移焦点了。所以川普的这一套只有就是卡尼这种大一点的国家，就是可以就是跟你耗下去，撑下去。伊朗呢，我是皮鞋穿草鞋的不怕皮鞋跟你耗。日本就是高市就是去迎合他，反而被他吃人狗狗。没错，这个全世界的军武，我们现在也来做一个盘点，包括中国大陆它的004型航母的建造有人拍到了这是在空中我们看到的卫星影像显示这是在大连造船厂建造的004航舰，它的船首结构比起过去更加的完整长度大概是320公尺，外界也都在看它的发展跟未来的动向。而另外还有在空中。我们看到中国大陆派了一支空中的队伍一路远征7000公里，来到了埃及的空军基地参加文明之鹰2026年的一个空中联合训练中国跟埃及。那这边要探讨的是什么呢？是6架歼16战机。它配备有空警500的预警机、运9的电子干扰机，还有运油20A 的加油机它是一系列的就跟海上的这个所谓的航母战斗群一样。一系列的非
横跨了几个州7000公里9个小时。那我们看到呢，这个分析里头也说是歼16战斗机到现在为止飞得最远的海外任务，也是中国重型4代半战机第一次到中东参加联合的演训。而包括在美伊战争的冲突之下，这个大背景，其实在中东这些国家，包括埃及，他们也都看得很清楚，美国的国力、它的军力可能都在下降所以呢，他们也要降低对美国的安全依赖有可能也是另外做一个保险嘛下的另外一步棋，这些东西都在隐隐的浮动也值得我们来关注。而另外，我们看到美国政治学者莫凯歌，他在国家利益以13项仪表板亮了11盏红灯作为题目来做提醒，就是13项的这个 checklist 上面有11项已经不及格了，亮红灯了，包括现在美国对伊朗战争消耗巨量的拦截飞弹、巡弋飞弹、无人机这些至少要2到3年你才能够补足这些都是一些警讯可是不知道川普有没有看到。不过另外，美国还是全世界在军力武器这个最强大的国家，所以现在有一个新闻说是美国海军最近在内华达州做了一个所谓的年会，里面透露了一项研发中的新型超长程空对空飞弹 AIM-424像这样的飞弹呢，不仅可以提升第5跟第4代战机的空中打击半径也可能作为未来第6代战舰的这个舰载机的主力配备。所以各种的发展，有的还在图纸，有的还在设计，可是有的已经问世了。另外，我们看到伊朗战争，现在伊朗说这个美国要把它做一个诺曼底登陆在财经在经济上面一个大封锁。这个包括贝森特对全世界发布警告他也在《金融时报》上面投稿，他说你们其他国家你不准跟这个伊朗有任何的来往，这是一场经济版的诺曼底登陆，我要切断所有伊朗政权对外的经济命脉，谁敢做你给我等着瞧有一点警告的意味，其实也被迫全世界他要你选边站嘛。那另外我们看到伊朗说什么，他说荷姆兹海峡可能不会有石油出口咯，如果你这个经济战全面升级的话，我就截断你这个荷姆兹海峡所有的油轮都不准往这边走那我们看到呢，伊朗在最近公布了荷姆兹海峡的黑名单，有17国的船舶入列，违规最重它会扣押包括印度沙特阿拉伯等等都在它的名单上面。美国媒体就说荷姆兹海峡没有完全封锁，所以呢，伊朗战争会打到2027年所以有很多相关的全世界的经济政治的效益都会被牵动。而另外大家还记得吗？上个月美国有12州的供水系统，那时候好像疑似被骇客瘫痪，所以供水的系统受阻。结果现在调查出来了这个是纽约邮报他报道其实还有英国有一个电厂瘫痪了4天，所以专家就警告伊朗可能已经成功找到美英等关键基础设施的防御漏洞。他如果派骇客去把你这些水啦、电啦这个设施我把你瘫痪，你可能就真的寸步难移了。来请教亮哥。这个歼16等飞机要去埃及参加联合军演对，这个是引起注意了因为飞那么远而且埃及最近也对中国大陆那个歼10 C1有兴趣，传出要买42架，所以可能中国的空军相关的军事顾问可能也要去埃及做一些接触我觉得这个有一点因为美国陷入这个伊朗的泥淖嘛我说这个叫什么？赢不了，输不得，走不掉，被困在这里那这个是很麻烦的因为你又不敢派地面部队让他好好干一干对。那这个最近那个贝森特说要对伊朗做经济封锁，对，中国大陆第一天就说没有国际法的依据没有经过联合国授权我们不配合。那这样封锁个头啦伊朗的进口跟出口中国都是26%，
对啊，中国不配合。而且我去查那个前4名啊，那个伊朗的出口，第2名是伊拉克。哦，伊拉克是什叶派国家，对对，他怎么可能配合你美国啊？那第4名是土耳其。哦，你认为土耳其会配合吗？不会啊，埃尔多安不会。第3是阿联酋了，阿拉伯联合大公国比较有可能。那进口中国跟土耳其，那另外就是阿联酋，阿联酋蛮高的38啊。确实在过去啊，伊朗是透过阿联酋金融网络啦、贸易网络得到一些货品啊，这是事实。可是我觉得阿联酋如果真的配合美国，很可能会被炸哦，因为伊朗跟他蛮近的，我就炸你的杜拜机场，我炸你的银行，你受得了吗？之前也炸过杜拜机场，也炸过嘛，对不对？还有 hotel， 那美国能够帮忙杜拜去拦截伊朗的飞弹吗？这个恐怕杜拜也不是太有信心吧。所以我坦白说啊，这个经济封锁是做不到的啦，因为光是中国、伊拉克、土耳其不跟你玩哦，对，就将近50%了。所以我不知道我觉得我听到那个贝森特跟川普讲的那么严重，对，我的感觉就是军事上不能打了，所以只好在经济上吓你。问题是你把那个姿态提那么高啊，如果接下来人家也发现你经济封锁也封锁不住，你2个都不行哦，2个都丢脸，经济也不，军事也不行，经济也不行，对不对？所以我觉得美国会蛮尴尬的啦。而且你公布那个空对空的飞弹，对，那个伊朗没有关系啊，伊朗又没有空军，对，他说是第6代的啦，所以讲那个研发中。讲那个还非常远嘛，那个跟你现在碰到的困难没有什么关系。你的困难人家讲得很清楚，也是你美国人自己讲，就你的弹药缺乏嘛，至少要2到3年才能够补这个货嘛，那这个状况我觉得，其实我再举一个例子了，川普自己在那边吹牛啊，说我们已经完全控制荷姆斯海峡了。荷姆斯海峡已经完全开放了啊，水底下的水雷我们全部都清除了。结果那个最大的海运的数据统计的机构叫 Kepler 说礼拜天波斯湾的海运是0啊，直接给你打脸了。每天这边吹牛，吹牛没有用啊，对于这个解决伊朗的问题没有帮助了。是。哎，请教这个将军。中国大陆这个飞到埃及这6架歼16哦，这个是文明之鹰2026。我认为这个代表了可以印证几件事情。第一个就是说，中国大陆它在东亚把这个歼16 6架飞到北非，就是埃及在北非嘛，就是从亚洲飞到非洲去了。那这个代表我认为有几个战略含义。第一个就是说，他这个在展现他的长程战略投射能力。为什么？他飞9个小时要飞7000公里啊，不着陆。那这样子的话，它整个的发动机飞机的这种性能，它也做一个测试，要飞9个小时，人可能这个9个小时你们都还要，飞行员可能是个考验。但是我认为我比较重视的飞机的考验，飞行员反正就在它上面，它有一些这个上小号的这些装置。还有他的体能的耐力，因为他是单座机过去，那一个人在上面了，那你要全程灌注9个小时啊。但是我是比较在乎的是它的发动机，这发动机啊，它歼102个发动机啊，它的转速啊，我们按照高压转子跟低压转子，我们按照高压转子来算的话，它每1分钟是16000转，那9个小时是540分钟，6954，540分钟。那就转了800万转，不是80万，是800万转，一直在那转，不能停啊！你停的话，飞机就掉下来了。飞机这个它是发动机一直在转啊。那换句话说，它的附件齿轮箱跟它的整个的主控油气，在这个9个小时是不能休息。那我想说，它的
可靠度，它展现的是它的可靠度。它现在可能在埃及要先推销这个歼10C1，因为埃及嘛，歼10C1是不是也在带到？是不是要在下一波？是不是要卖歼16？那不然他派歼16过去，我认为是不是有这方面的考量？我认为从这一方面来做分析。第二个呢，地缘战略，因为从中国大陆从新疆西部战区出发，要飞到北非，要通过巴基斯坦它巴基斯坦是巴铁没有问题，但是他要穿的到阿拉伯海，要进入阿曼，进入阿联酋，就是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再进入我们所说到的沙烏地阿拉伯，通过沙烏地阿拉伯就通过红海进入埃及，那这些国家都跟中国大陆怎么样去协调，让他们之间这都是美军有的驻地。怎么样申请航权？因为平常民航机例外，但是空军的飞机是不一样，它是军用的。那航权怎么申请？那他们为什么要去允许中国大陆军机跨境飞行到埃及去？那换句话说，在地缘战略上，中国大陆是有所突破的。要从这一方面的分析，而是它可以做穿越，要不然的话，它绕道飞行，请你飞阿拉伯海，往这个索马利亚，或者是进入这个也门。胡塞组织的启动的空域再进入埃及，那就远了，那就不止7000公里，可能要飞到8000公里了，因为它是变成绕道飞行了，不一样。所以中国大陆在地缘战略上，我认为它可能做了某种程度的突破。那第三个呢，表示它的后勤能力，因为来看的话，这系统性的移防不是光只是歼16，它旁边还带了空警500，还带到了运9电战机。换句话说，它不是只是一个战斗机而已，它这个系统性的，这变成系统性的移防。那整个系统性的移防呢，变成组合性的作战，它是展现组合战力哦，不是单一机种战力哦，它可能变成网状化、系统化战力的展现跟移防，还有远程投射哦，那就不一样了。所以我认为它在这一方面展现是它的力量的，我们叫做硬实力。他在展现他的硬实力。是，来严正声老师。我想今天贝森特提出来这个就是说所谓的这个经济的这个 economic D-Day 就是我们讲诺曼底登陆台湾都把这个电影翻成6月6日断肠时嘛，反正就6月6日的意思。那刚好就凸显什么？就你不敢登陆，我觉得这是很讽刺的，就是我没办法登陆，所以我搞一个叫 D-Day。但是呢，你讲别的都好嘛，就是我要搞一个 economic blockade 经济封锁什么都可以，但你又用这个，就表示你实际的真正登陆的这个诺曼底登陆不敢做。那这个就是大家就很反讽。对，觉得要是我是川普，今天我就 fire 他怎么能够讽刺我？怎么会想这个名字？怎么会想出这个名词太丢脸了。那问题是你今天经济制裁，我还是再讲一次。穿草鞋的真的是不怕穿皮鞋的，然后还有一个，就他已经被打了，死猪不怕滚水烫。我觉得今天伊朗就是跟你耗到底那我第一个就是再耗2个月嘛，就是期中选举来了，那你期中选举2个多月之后，到底川普还有没有这样的能力？我觉得当然他还是可能会去做一些，可对不起很多共和党的大概会想一想，就是说我要不要配合你在拨款或者其他方向，是不是也要开始要收缩了？我觉得会，就是你那个自己说没有打到60天，没有真正的需要那个战争法我认为会被重启特别早就到期了。对，老早到期，可是没有实际打60天嘛，对不对？他只是这个用这个说法嘛。他说停战的意思，他中间有就按下这个 pause 键。就是我上次讲的嘛，100年战争也没有天天打嘛，打了100年哪有？中间好多年没有打，但我们就叫100年战争嘛。是8年抗战也不是每天在打嘛所以这个是我觉得美国对伊朗真的已经到了一个没办法的地步。那如果今天有报道出来说，哇，这个战争还可能打到2027年，那我觉得共和党2028年真的连总统大选都不需要选了。你搞成这个样子的话，所以今天第一个。你继续打下去，这个石油价格到底什么时候会真正下到该大家比较觉得可以？因为你如果没有办法下到，譬如说80块钱以下的，那大家会觉得说你永远会有升高，那这个通货膨胀的风险是很大的。美国人就是很简单，只要看经济投票，对不对？
克林顿讲过一句名言嘛，笨蛋笨蛋，问题在经济嘛，经济所以你经济没有搞好，一定有问题。没错，没错，全世界其实这个放诸四海皆准的、大概人民就是你经济不好，搞不好。他怎么可能投票给你呢？不过我们看到川普好大喜功的性格，在这一场赛车中展现无疑。他为了庆祝美国建国250周年做了一个自由250大奖的一个赛车这样子的一个奖项透过我们的画面，你可以看到，在华盛顿这个赛车首秀中川普自己也要大出风头，他手中挥舞着绿色的旗帜并且乘坐着他的这个所谓豪华的野兽的防弹轿车这个防弹轿车是不得了就在那边绕行1周，让大家为他欢呼，也为比赛拉开了序幕这个赛道的最初设计是计划穿过国会大厦。可是这项提案呢，需要议员来批准最后，川普特别指示官员规划一条不需要经过国会批准的一个赛道的一个路线那当然，川普呢，他想做什么，好像看起来谁也阻止不了他。我们说到其中选举可能是对他的一个掣肘可是他到处去辅选，然后他就喊话这些支持者说：“你们就假装我在选票上。”所以一定要出来投票，他在催票可是他的麻烦真的是一桩接一桩，包括在经济上面这个大麻烦，他的债务已经正式突破了40兆美元，吓死人的国债呀！那6.65的房贷利率，还有柴油价格飙到5块钱，你说民众怎么可能看到你在选票上，然后投给你吗？我们大家就等着看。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川普他自己很多行为，让人觉得不可思议啊！作为美国总统，你6月份证券交易，你自己频繁交易的次数超过1000次，1个月你一天你30几次啊？不止300多次，对不对？300多次，对。所以这个很夸张很夸张，每一天都在做一个这个交易，每一天大概至少30次那100多笔的证券交易，有人就说你在反复的政策中，你是不是自己拿到了好处？另外还有一桩绯闻啦，最近大家在白宫内内外外，大家也是传得沸沸扬扬的。他的助理是一位金发的美女，年轻的助理现在说跟川普在谈恋爱吗？他有一封信曝光了，他在里头写说川普这个他向川普敞开心扉，而且说他自己配不上川普，然后另外说你是我的一切，我永远不想让你失望，讲的是川普。所以到2023年10月那个时候发生一件事情这个报道里头说他这个女性的这个女生，她的女助手叫哈普，她坚称川普亲自要求跟她同行，就川普一定要带着她，可是车队已经没有她的位置了嘛，所以她最后坐进一辆这个车子的后车厢SUV 的车的后车厢，只为了要跟着川普一起进往一起到法院去。那另外也有一些国外的领导人说哈普真的有他的分量川普真的很喜欢他因为只有他可以直通川普，可以让他跟这个川普直接通上话。而另外我们看到，包括美中科技战还在进行，如火如荼，可是美国是不是释出一项善意包括你看到他们传出考虑放行苹果采购中国的长兴科技的记忆体，而中国大陆的 AI 实力在这个多项的调查中看起来的确独占鳌头。中国的 Kimi 第6我们看到呢它的实力已经跃升到第6位了。另外在这个人形机器人上面，我们先来看看这个画面。举办了一个人形机器人的这个运动会400米的小型竞赛，天宫欧米人形机器人狂奔所以看到它多精了你看到这个画面都是机器人在跑步，不是真人然后这个人形机器人第1名，而另外我们看到人形机器人过去可能没有办法爬楼梯，可是现在科技也突破了这一项技术它不但是可以上楼梯，还可以开赛车，这是语数的 G1 机器人。那还有另外在这个会展上面这个展览上面，我们还看到中国机器狗展示很离谱的空翻动作，机器狗已经可以到这样的程度，不仅是可以救难，在上战场可以翻山越岭。你看它跳起来在空中翻了好几次不
不是只有一次后空翻呐，它是整个翻了好多次哦。所以机器人、机器狗哦，像是这样子的一个人形机器人，在未来我们的生活里头可能会跟我们更紧密的结合。来，请教亮哥。那个美国现在真的很麻烦啊，柴油价格5.8哦，然后汽油加仑破4.1，房贷6.65啊。我们知道柴油价格就是美国运输的价格，所以你就知道它柴油成本很高，它增加了跨州运输的成本嘛，所以通货膨胀是必然的啦。所以怎么办？所以联准会为什么升息，这个声音都一直没有消减啊？那这个娜塔莉·哈普啊，这个把人家说成这样，我觉得是很扯了。我跟你讲，这位女生啊，有人把它叫做人形的印表机啦，叫 human printer。为什么呢？川普他在看网络的各种社群的留言啊，是由他汇整的。他汇整之后，还帮川普整理，然后才给川普看。所以，他决定川普能看到什么。你看他有多重要？那很重要啊，对啊。我跟你讲，根本就最重要的人，川普身边最重要的幕僚就是这个人啊。然后还有一些议员发言呢，那也是他决定要不要给川普看。所以我跟你讲啊，那为什么会有人这样去说他啊？因为他真的是崇拜川普，然后把自己所有的时间都放在川普的工作，他就是贴身幕僚了，几乎就是特别助理了。那他当然知道川普最近心情不太好，因为那个发言人也是另外一个金发的，那个 Levitt 辞职了，他要离职嘛，对，所以川普现在失落了，说你不要我了吗？川普是真的这样讲，说你不要我了吗？其实人家是想回去当妈妈啦，对，他生小孩啦，那因为他蛮年轻的，那老公50几岁了，也是有钱人呐，也是有钱人，所以就觉得不好意思要回去照顾家庭。不过他也承诺川普了，说我会继续待在那个 MAGA 公司里面。所以我觉得这个哈普会传出这个话，我觉得他可能是最近在安慰川普啦。看到他心情不好。所以你觉得娜塔莉这个女生其实跟川普没有绯闻？川普都快80了，拜托好不好？我觉得是崇拜他，心灵交流。然后几乎是贴身的特助嘛，所以你就很容易被传成这样，因为他才30几岁。可是川普应该也是蛮欣赏他，很倚重他，欣赏他，非常优秀的助理。我讲白了，我刚刚讲的这2个金头发的，都是非常优秀的，是，包括这个特助，包括发言人都一样。那川普都专门挑金头发的美女，他喜欢金发美女、年轻的女生，而且都非常有能力的。所以我是觉得这个应该是共和党内部自己放的八卦啦。可能也要来摧毁他的公信力了。可是他有公信力可言吗？有还是有？不是公信力，他有权利。对，权利，他有权利那这个，我跟你讲，那个机器人运动会其实最可怕的是100米啊，它100米竟然低于10秒。不是400米，是100米。100米竟然9点多秒，这太可怕了吧！吓死人！这个运用在任何地方都会是很可怕的事情。9秒3。9秒3。好，请教将军怎么看川普这一连串的事件？我认为这个川普他现在年纪大了，已经满了80岁，所以他要养生也要养心，也对。你看他养生，他6、80岁的，当然嘛，他这个身体，我认为他很重视营养，因为他有专属的这些营养师来提供，还有医生来帮他保健。但是养心，我认为养心这一方面对川普来讲没有问题。为什么？他钱那么多，权力那么大，他要炒谁鱿鱼就炒谁鱿鱼，他不高兴要骂谁就骂谁，要修理谁就谁，要谁卷铺盖就谁卷铺盖，所以养心也没有问题。但是他毕竟年纪大了，很容易打瞌睡，需要养眼。那养眼我归纳川普他喜欢3个女的，就是第一个，这个貌美轮廓要很好，
第二个年轻，你年纪不能大，你不能找个欧巴桑陪川普啊。那第三个长头发，我看川普特别喜欢长头发，长头发也是一个条件啊。对，长头发条件，你注意看川普的陪他身边的，你短头发这不喜欢，都是金头发，对，金头发而且是长头发，金发美女你注意看，都是这个样，包含他女儿，包含他的太太。哦，对对，是这样，我一看，这通通是长头发啊，他不要那个短头发，这个只是到耳根耳垂的，是这个样。那我认为他这要养眼，因为80岁随时会打瞌睡。那这个金发美女一出来，你看她会不会打瞌睡？我问她，这个眼睛马上一亮啊，那她就是要亮，因为为什么？她在镁光灯下面眼睛当然要亮啊。你找欧巴桑，他眼睛就不亮啊。这我认为他有各种考量。所以养眼，比如说对年龄，不是，我认为有点这个意思。张欣，你这样有这个歧视，年龄歧视，有没有观众会抗议？他这个是什么？他要提神嘛，他不然提神，他不能老喝咖啡啊，是不是？要有一个真人。将军以后的助理35岁以下。另外讲到这个川普的经济，大家选川普的皇帝很大很有钱，他出来当美国总统能够救美国经济，其实反而川普把美国他这个3个大更大。没有办法，第一个国债，川普上任的时候才36兆国债，现在破40兆国债，一下多了4兆，4兆你就要想到就是120兆的台币啊，你乘以30就知道了，很惨啊，川普都没办法救美国的经济，尤其国债，川普救不了。第二个就是我们的逆差，去年2022年川普上任第一年，贸易逆差9015亿美元，你看怎么办？快要接近1兆。所以第二大是第三大是什么？通货膨胀。目前美国的通货膨胀，各个物价都增加，是3.4%，3.4%很重了。而且美国目前的贫穷人口是3600万贫穷人口，你通膨那么高，他怎么活下去？物价都贵了嘛。对，所以我认为这3大川普还是没办法克服。时间交给严正声老师。我觉得川普把这个印地这个赛车搞到华府这个是非常聪明的一个巩固票源，因为大部分这个赛车的赛车迷也好，或赛选手也好，或者这个整个的经济，大概就是所谓的这种红脖子的就是他的基本盘最支持这种赛车活动对，那赛车大概是大家都知道，我很喜欢看球赛，可是这个是我大概唯一不太看的。这个 sport 之类，因为一直在闹，我看不出什么特别的东西。但是川普很知道这个是一个票源那不仅是在这里，可以在全国各地，因为他们有在佛罗里达也有 Daytona 也有在印第安纳有这个 Indy 500所以他弄一个赛车，绝对是可以巩固这个他一些票源。但是川普自己认为说，今天大家把他想在选票上就可以会更多。我觉得真的吗？